弟兄姊妹早晨啊！让我们在聆听主道以先，让我们再次一起同心低头祷告，仰望我们的主，我们的神。让我们依次低头祷告。慈悲的天父，多谢你俾到我哋能够再次翻到嚟喺你嘅说话嘅面前，一同嘅去领受当中嘅教训。特别系你爱子耶稣基督，佢点样喺山上嘅宣告，帮助我哋今天点样去成为一个真真实实嘅一个神嘅子民。求你嘅带领，让你嘅圣灵触动我哋每一个人。好使我哋都能够随着圣灵嘅引导，能够学晓点样喺呢条属灵嘅道路嘅当中，按照主你嘅心意而活。让主你察看我哋嘅行为心思嘅时候，都能够肯定我哋系属于主你嘅。要恳求你，让我哋认识你系点样嘅位神。藉着耶稣基督的传讲，让你更明白上帝你的心思，你的属性。我们的同心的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而求，阿们。在基督教的里面，经常都流传着很多似是而非的一些的歪理。有时这些歪理呢，听起来好像 很合情理的，但是呢卻是表現出基督徒有一種其實暗底裡的迷信。我見過最我自己在做基督徒這幾十年的裡面，我曾經見過有一次真是幾無稽的一個的經歷的，就是當時我還是讀書的時候，因為我就有輛車，很多時候有些同學，大家都是讀一間基督教的中學，咁咧佢就話：啊 ，Alan 可唔可以搭你嘅順風車啊？咁我冇問題，咁橫掂我都係翻屋企嘅啫。咁啊，順路可以接埋你哋啊，去邊度我可以放低你哋啦。咁點知有一次咧，當上車嘅時候咧，咁就因為好多時候我嘅車裏邊冇乜特別嘢嘅啫，多數咧都係擺我自己啲書啊，同埋擺本聖經啊。咁啊，可能翻完崇拜咁啊，擺咗本聖經咁喺個車嘅後座嘅裏邊。咁有個同學咧就二話不說啦，話啊好啦，今日有順風車坐啦，咁就一開車門，跟住即刻就跳上去後座，然後一坐落去，弊啦！佢話乜嘢嚟嘅？咁點知一坐落去，原來發現咧，原來就係我嗰本聖經。當佢一見到係本聖經嘅時候咧，又坐咗上去咧，哇！佢咧嗰個面容即刻變啊！咁我咩事啊？佢話死啦死啦死啦！我咁話咩咁大件事？咁跟住佢馬上咧又拜又祈禱，好懇切咁啊！上主啊，對唔住啊，我錯親你嘅説話，錯親你嘅話語啊！啊，求主赦免我啊！呢啲罪好大嘅。嗱，聽落咧其實就好似好笑嘅一個嘅表現。咁但係其實呢種嘅思想思維咧，好多時候基督徒咧真係暗暗地其實藏喺自己心嘅裏邊啊！當然啦，我冇叫你揾本聖經嚟當啊，好似電話簿咁樣墊煲底，唔係我哋要對聖經佢有尊重，但係嗰種尊重唔係尊重佢只係一本書或者一本印刷品，而係我哋尊重裏邊所講嘅內容，所啟示嗰位嘅主。嗱，呢種咁嘅思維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係冇清楚喺教會嘅裏邊去定清楚，反而有啲嘅時候，有啲嘅傳道人仲利用呢種咁嘅心態嚟到去讓信徒模糊不清地去活喺佢嘅基督徒嘅人生嘅當中。嗱，今日我哋差不多可以講得嚟到去睇登山寶訓嘅最後嘅一個部分。咁呢個部分呢，喺裏面其實仍然冇離開過耶穌喺整本嘅登山寶訓嘅裏面嘅主旨，就係要教導我哋作為信徒要辨別清楚乜嘢先係真信嘅，乜嘢係假信嘅。如果我哋唔好好喺呢個功課上面去做得好嘅話呢，我哋就好容易喺呢個時間，我哋縱使稱為基督徒都好，我哋其實會走歪路嘅。
可惜的就是在今天的里面，教会有时流传一些真的刚才我说的 类似的歪理，特别对圣经有一些的解释的扭曲，譬如不要论断，不要论断它就发展到成为一种不要去需要辨认任何的基督徒是真是假，它说是就是咯。如果我们落在一种这样的状态的时候，你说是就是咯，那我又当真是你是基督徒的话呢？如果个现象是你不是一个真的基督徒，结局会造成什么现象？你就很容易被错误引导。这类型的错谬的观念信仰，其实在教会里面很流行地去到去传流。很多传道人也都不想去处理这个问题，甚至不想去将这个问题去清楚去陈述。为什么？因为越模糊就越方便他们在教会的当中做一些事情呢，可以为所欲为。今天我们去到这个登山宝训最后尾，耶稣仍然离开这个题目，希望我们搞清楚，作为信徒活在这个时代的里面，我们必须要去辨识谁才是真正的基督徒，谁才是神的子民。这个也是今天我们一起从这个马太福音第七章第24至27节的里面一起去看的一个主题。希望藉着耶稣这段圣经的里面的教导，再次去提醒我们，原来要辨识真正神的子民，这个的功课是绝对不能够缺少的一件事。好了，不如在聆听我怎样继续帮助大家去解释了解这段经文之前呢，我们再读一下这段经文，是一段很多基督徒成日都引用的经文，也是一个很常见的一个比喻式的陈述，让我们去先理解一下这段经文的内容先，然后我们去一点一滴的地去了解当中的教训。好了，如果大家有圣经的话呢，让我们一起打开马太福音第七章第24至第27节，我们一起对去读了。我又有些老花的，都不是有些老花，很老花添现在。那所以我要特登印了一张大字圣经来读。我都怕我读错，看不到。好了，找到之后我一起读了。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听见我这话不去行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并且倒塌得很大。首先我们去了解一下这即总共四节的经文它的一些结构。其实这段圣经的结构很简单的，就由24至25节成为一个的部分，然后26至27节又成为一个的部分。而这两个的部分，如果我们将它合拼在一起来到去作一个量度比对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发现到一个很特别的现象。基本上这段圣经两个部分今天是一样很类似的东西，只不过作者或者耶稣基督在陈述的时候改动了几个名词或者是形容词，来到去到将一件事从两个角度来到去将它展述。有哪几个字我们可以去特别体现有改变的呢？首先这里讲所以在原文圣经，所以就是解释上文讲的东西，即简单一点来这么说，来到这个的比喻，其实是尝试去将上文所有的东西将它进入一个总括的陈述。有些什么地方是我们特别需要留意的呢？耶稣说，
凡听见我这话去行的，在第二十四节那里去行的，就比对第二十六节那里不去行的。然后说去行那个人是什么人来的？好比一个聪明人。但如果比对二十六节的时候呢，好比一个不去行的人是什么？是一个无知的人。无知的人是什么？我们一阵再会详细再解释的了。这个聪明的人做了什么事呢？如果他是听了主耶稣的话就会去行的人，他是聪明的，耶稣给了一个的评语他。因为为什么？因为他将间屋盖在磐石上。但比对第二十六节的里面那个无知的人，那个不去照着耶稣讲的话去行的人是怎样？他只是好像一个人将房子盖在沙土的上面。我们看见哇，基本上只是改了几个字而已。结果是怎样样呢？他们经过一个试验或者一个灾难，我们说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四年串活动。房子会怎样？如果一个聪明的人，那间房子会最后不倒塌，因为他将根基立在磐石上。但比对二十七节，这个无知的人，他的房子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就是倒塌，并且倒塌得很大。那你说，哎，牧师我都懂得看啦，使乜你讲那么多东西啫？是吧？讲那么多浪费啦。不是浪费啊。我要问一条问题。为什么要用相同的事件、相类似的情况要反转讲一次呢？这一种是在希伯来人典型的箴言式的陈述。我再重新讲一次，这种是一种箴言式的陈述，英文叫 proverbial expressions。在旧约圣经的里面，其实这类型的箴言式的陈述是非常之多，就算在我们的马太福音登山宝训这个部分里面，也都有很多这些箴言式的陈述是出现一次又一次。目的是什么？我们要问这个问题。目的为什么耶稣要用箴言式的讲道呢？旧约的圣经里面为什么有这么多箴言式的讲话呢？特别我们有一卷书，甚至在旧约的里面叫做 Proverbs 箴言，为什么它在里面要有这么多这类型的陈述呢？只有一个原因，就是要让听到的人要很容易记得的这件事。难怪所以很多的基督徒十年读圣经、二十年读圣经，不过一讲到这个例子，他一定记得的，容易记嘛。一个人他 要起间屋，是不是？一个聪明的就起在个磐石，那个叫无知的人，那就起在沙土上面，最后那个起在磐石，那就不倒了，那个起在沙土就倒了，很容易记。但是这个的箴言式的比喻最重要想讲个什么信息啊？你记得个例子，记得个故事，就好像很多信徒回教会只是记得个传道人讲很多很漂亮很得意的故事一样。我曾经记得我有一次去参加一间教会，跟另一个信徒去谈到今天在个崇拜里面有什么学习啊？他说，我最记得就是牧师讲的那个故事了，很很深刻啊。那个什么故事啊？其实我现在都还记得，讲一个人揸住是船长来的，揸住一只大洋轮，然后呢在大洋轮的行的当中很大雾啊。于是乎大洋轮 的船主那个船长就跟对方就讲啊，喂，现在我们差不多就撞的了，请你向右转转三十度，我又向右转三十度。对方说，我不会转的，你转啦。跟住差不多就再近啲嘅时候，呢边个船长又再讲啦，你快啲转30度，要唔系我哋撞㗎啦。对方仍然话，我唔会转嘅。到最后尾最后一刻，对方就讲，请你马上转30度，如果唔系你只船就会撞㗎啦。这个船长话，点解要我转啊？你唔转得嘅咩？
個故仔嘅結局係咩啊？最後尾係原來對方係一座燈塔嚟嘅，隻船係對住個燈塔揸緊，燈塔點轉啊？但個故仔講乜嘢啊？想講啲乜嘢啊？唔記得喎。咁呢個故事講乜嘢啊？呢個故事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凡聽見我的話就去行的。呢個就係整個嘅耶穌喺最後尾登山寶訓嘅裏面要嚴肅地去陳述俾所有嘅信徒知道，包括特別係佢當時聽佢嘅群眾稱之為門徒的人好多啊，當時好多啊。上一堂講到我已經講過，第四章最後尾已經講咗好多啲人啊，哇！從加利利啊，從巴勒斯坦地，甚至約旦河外啊，都走嚟跟住耶穌啊。耶穌講咁多道，係咪我嚟娛樂觀眾啊？歡樂今宵啊？唔係，係要讓佢哋知道聽了又行的人，登山寶訓聽了又要去行的人是什麼人來的？這段聖經就要想講這個這樣的主題給他知道，而這個主題最重要給他知道的，聽了這些東西最重要去做些什麼事呢？剛才我講了，登山寶訓其實最重要的目的是要幫助每一個聽到的人去辨別究竟在你身邊所有的人，哪些是真正神的子民，哪一些不是神的子民。不是因為他說他是神的子民，不是因為他說他是門徒，不是說他因為他是師徒，不是說他因為他是牧師，你就一定信他是好牧師、好傳道人，一定是神的子民。不是，怎麼分辨啊？今天就是講給我們聽了，我們嘗試看看怎麼解釋了。第一部分我们去看的就是讲听了主道的人又会行主道的神国子民，从第七章第24至25节。好了，我们再看看这节经文是什么，我读给大家听，是吧？我读的时候你听又可能有个更深刻的印象的。所以凡听见我这话就去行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第一样嘢我哋要了解呢段圣经嘅就係，切忌过分地去尝试过度演绎每一样嘢是什么？咩叫过度演绎呢？用神学嘅讲法就系叫做读入去圣经嘅里边，你将你嘅意思、你嘅理解读入去圣经嘅里边。神学有个字眼叫做 eisegesis， 我嘅意思去解释圣经嘅意思。好多弟兄姊妹都成日以为啊，牧师在台上边讲，哦，圣经呢句圣经咧个翻译唔系几好噶，应该系咁译嘅，以为系佢个人嘅意愿。有啲牧者系咁讲，我冇否认嘅。但真正如果一个牧者系咁讲嘅时候，你就要问嗰个原文圣经讲啲乜嘢先，然后去重新澄清翻嗰句圣经嘅内容。不然的话，如果我觉得那段圣经怎么解的话呢，就很危险。很多信徒解释这段圣经就尝试去解读间屋代表什么东西呢，雨淋又是什么东西呢，水冲又是什么东西呢，风又是指什么东西呢，还有磐石和沙土是什么东西来的，以为教我们怎么做基督徒啊，找些磐石 避开沙土，是不是这样？不是，我们仔细去看看。首先第七章第24节，先前我们已经讲过了，所以是其实承接上文所讲的意思，
最近榜的去承接的意思就是在第七章第二十一节的里面，因为在这里承接在这里我所讲的遵行我天父的旨意以及凡听我的话就去行的，是有一个直接连贯的关系，甚至是一种延续的关系。讲到耶稣基督的教导，耶稣基督的说话，其实是等同于父神的旨意。这个的解释是按照上文下理的直接的连贯性而去做的，但在这里更强调的就是你会按照这个的教导，这些的申述由耶稣基督直接传来的，你会去实行。这种由天父的旨意发展到去耶稣基督的讲话，听落只不过是一个似乎一个物理上面一个聆听活动，所以这里圣经讲凡听见我的话，只不过我听到啫。但是其实听到又去行这个的旨意的组合呢，就是指到一个人的顺服。简单地讲Obedience， 用另一个同义词 Full submission， 全程投入。当一个人听了一些东西，但他又会照着去做的人，这种的组合，就是说这个人对发出这个信息这个指示的人是没有任何的怀疑。人的意见就很容易错的，我的意见都有可能会错的，但这里想讲的是什么？耶稣基督的说话，而连接上面，原来和上帝父神的旨意是连在一起的时候，上帝的意思，上帝的意见就必然是不会错的。如果一个人听见连上帝讲的说话，他都会认为上帝讲的东西会是错的话，那这种是什么人呢？就是跟着我们 下一节会看的第26节那对听了又不去行的人咯。所以听了行这两个字义的组合，其实是反映一个人的灵性。在上帝的里面，究竟这个人是一种什么的灵性，而他对上帝和他之间的关系又处在一种什么的状态的一种的表述。耶稣在这里说，有这种这样的人，他肯聆听又肯去照做的人，这种人就叫做聪明的人。那我们就在这里要首先要做少少的研究了。聪明的人是什么意思呢？在马太福音的里面，其实聪明这个字眼呢都用了好几次的。继这一段圣经这里讲到，这个肯听了行的人是一个聪明人的外，下一次用的就是在马太福音第十章第十六节。在那里里面，耶稣是对着当时的一班的门徒作出一个提示，指到耶稣将会差派这班门徒出去进行传道的活动，但当你们去到传道的时候，你们会如同羊进到狼群的当中。跟着耶稣就教导他们说什么事？根据马太的陈述，就是门徒要顺量如甲子。下一句记不记得是什么？灵巧像蛇。灵巧这个字眼和这里聪明的字眼是同一个字，所以灵巧等同于聪明。什么意思啊？其实就是告诉我，我们有些地方我们要有一个很不一样的属灵的触觉，要去明白透彻了解那个情况是怎样的，不是硬关关有个 rules， 有条法例你照跟。有些事有人照跟的，上文我已经讲了很多了，
佢做嘅嘢好漂亮噶，但系点样样啊？好伟大噶，传道啊，奉主耶稣嘅名啊，又赶鬼啊，又医病啊，好劲啊！但系呢啲嘅人所做嘅嘢，你睇唔睇得透佢系咪真系出自对上帝嘅服从同埋委身而去做呢？嗱，呢个系耶稣叫门徒出去传道嘅时候要留意一点啊！所以简单啲咁讲，耶稣叫信徒出去传道，唔系叫懵盛盛拿住本圣经照读，或者耍场大龙凤，跟住啲人肯嚟到咁啊，跟住你，咁你就等同于一定系好嘅信徒，做咗好成功嘅侍奉。No， 你亦都唔好因此啲人做咗呢啲嘢，你就以为佢一定系一个好好嘅牧者、好嘅传道人、好嘅信徒，唔系。你要睇清楚，聪明嘅人要睇得透。咁你又点睇透啊，牧师？呢个就是圣灵嘅工作。呢个唔系话有条公式可以话俾你听，咁加埋就等于佢系假，咁加埋就等于真，唔系啊。系经过好长时间喺圣灵嘅触觉嘅里面话俾佢知道嘅。用我喺神学院嘅老师讲啊。我话阿教授啊，点解你有时解经，你会一睇就睇见呢段圣经一定要解释好呢个字啊？有啲弟兄姊妹都问我，牧师，点解你解经要用咁多时间解释呢个字，我就会明呢段圣经啊？我答唔到你，因为我闻到嗰个字系好重要。好似一个妈妈或者一个大厨啊，煮嘢食啊，你知煮嘢食唔系话哦买齐晒所有料抌落个镬炒咁，跟住就等同于美食噶。一个好嘅厨啊！我知道我哋教会有啲弟兄姊妹好煮嘢食好叻噶，譬如李生啊，会煮嘢好几叻噶。我问佢炆牛腩啊，嗰阵时我都记得，我而家都仲用紧佢嗰几招嚟炆牛腩。Sandy 又系即系分享煮嘢食噶。煮嘢食系咪就买齐晒所有嘅料捞埋佢搞埋一兜咁样，跟住就变成甜品啊？系好甜，不过唔食得嘅可能嗰啲嘢系有一啲嘅。只有你闻得到的，只有你可以触觉得到的，那些东西好不好吃不是炒埋一碟就是的。所以当我们看这段圣经的时候，除了在第十章的里面耶稣差门徒出去之前有介绍到你要聪明要灵巧，另一个就是我们很熟悉的一段经文，是马太福音24:45，在那段圣经的里面也都介绍了有一个的仆人，他很有见识，但是这个仆人很蛊惑，好用英文说 It's a cunning person， 他很懂看机会来到去把握机会，为自己替做一个更加可以顺畅的发展。所以在马太福音的里面，整体上面刚用到聪明这个字眼的时候，其实都是带着一种正面的陈述来的，不是负面的，是正面的，跟在路加福音里面的陈述是很不同的。路加福音有时讲聪明这个字眼是一种负面嘲讽的陈述来的，譬如路加福音16:8，不过我们因为不讲路加福音，我不想长讲了，你可以写下自己去做一些灵修比较一下。但是请我们留意一下，看看这段圣经另一个很常见的例子，我们都讲了很多次，而登山宝训你一定要知道的例子，就是马太福音25:1-13入面的十个童女的比喻。十个童女的比喻里面介绍到有五个聪明的童女，还有五个愚拙的童女。你说咦，牧师好熟啊，是因为在这段圣经同样出现这两个字。所以你如果要解释登山宝训，你不知道十个童女的比喻，你就解不通的了。同样是讲到什么？中心的问题，上一堂主日我们已经讲过，
这个字眼是谈论到一个人对上帝有一种全面的委身的人，就会做出对上帝的说话肯愿意跟从。所以你同一个人，你睇下佢，譬如两夫妇啊，或者一对男女，佢个关系好唔好咧？你好简单睇下佢关系好唔好啊？你睇下个男仔同个女仔讲嘢，个女仔肯唔肯听，然后去做啊？或者个女仔讲嘅嘢，个男仔听完之后，佢会唔会肯去做啊？你就要知道，马上知道佢个关系如何噶。讲咗又唔做嘅，讲咗又话唔记得嘅，讲咗又话哦系咩唔知喎、啊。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就会知道的关系是怎样的状态。耶稣说，这个聪明的人，他有个特点，听了我的话又去行。于是乎耶稣想帮你和我去了解一下，怎样去印证这个人是一个聪明的人呢？就用了这个比喻了，房子蓋在磐石上，不需要你房子究竟是不是指我啦，是不是指一个人的灵性啦，你不需要做这些比喻的，即不想比喻再比喻。这个讲到耶稣说，一个房子蓋在磐石上，就是这个聪明人的选择。他要去做的时候，他选择去建这间房屋，他就很自然会选磐石去建造。因乜解救佢会选择磐石啊？呢、这个就系个本性咯。个本性就系会建造一嘢嘅时候，就要揾啲嘢系稳阵嘅去建磐石。跟住点啊？建咗好咯，系咪啊？几好喎、啊，系嘛？唔系咁简单啊！上帝话有个过程噶，个过程系乜嘢啊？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咁你就会喺度有啲传道人就喺度作古噶啦吓。啊，雨淋系代表啲咩嘅攻击咧？水冲系啲咩攻击咧？风吹系啲咩攻击咧？风咧可能系咪圣灵咧？还是系之后嗰啲大风大浪咧？耶稣平定风浪嗰啲风咧？咁样作好多故事出嚟啦吓，唔需要噶，弟兄姊妹，唔需要过分解释。因为圣经解释他自己给我知道，雨淋、水冲、风吹、撞着那房子，这四个的动态，一方面我们可能会比对的，就是在创世纪的第七章和第八章里面，当上帝降下大洪水的时候，将地上所有的东西去將佢抹殺曬，我相信咧呢個其中一個解釋嚟嘅啫。解釋係咩啊？上帝有佢嘅工作，因為雨淋、水沖、風吹呢啲都唔係人為可以做得到嘅嘢嚟嘅，冇人人為啊。有啲國家嘅中意自己去做雨啊，做雪啊咁嗰啲，佢想 play God 咁呢啲，我哋唔係用呢個時代去講佢啦，但雨淋、水沖、風吹撞著房子，原來喺舊約聖經有一段聖經講咗呢一啲嘢嘅噃。呢段聖經喺邊度啊？喺以西結書第十三章第十節至到第十六節。有聖經嘅，我哋一齊打開好嗎？我哋读一读好吗？我希望这一段圣经也都注释在写在你自己本圣经的里，将来有机会你灵修都看一下。 Ezekiel chapter 13 verse 10 to 16。 好，找到之后我们一起读一下这段经文好吗？好了，那我要看回我那本大字圣经先，因为真的老花搞不定了。好，我找到之后一起读了。 Ezekiel chapter 13 verse 10 to 16。 因为他们诱惑我的百姓说平安，其实没有平安，就像有人立起墙壁，他们倒用未泡透的灰抹上，
所以你要对那些抹上未泡透灰的人说，墙要倒塌，必有暴雨漫过，大冰雹啊，你们要降下，狂风也要吹裂这墙。这墙倒塌之后，人岂不问你们说，你们抹上未泡透的灰在哪里呢？所以主耶和华如此说，我要发怒，使狂风吹裂这墙，在烈怒中使暴雨漫过，又发怒降下大冰雹，毁灭这墙。我要这样拆毁你们那未泡透灰所抹的墙，拆平到地，以致根基露出，墙必倒塌，你们也必在其中灭亡，你们就知道我是耶和华。我要这样向墙和用未泡透灰抹墙的人成就我怒中所定的，并要对你们说，墙和抹墙的人都没有了。这抹墙的就是以色列的先知，他们指着耶路撒冷说预言，为这城建了平安的异象，其实没有平安。这是主耶华说的。在看见这段圣经的背景，是讲到耶和华对在当时耶路撒冷里面有一批的假先知，在当时耶路撒冷被围剿的时候，他们说平安啊平安啊，其实根本没有平安，而且他们还撒了几道神迹两手。这里讲到最后，这城建了平安的异象，他用很多方式包装到假先知讲的平安，其实根本是上帝看穿看透的。我们今天看的这段圣经，其实就是基于这段以西结书第十三章十至十六节的经文，尤其是在第十一至十四节的里面，那种形容大雨、水冲、风吹将墙将它拆毁的时候，上帝在这里将那些虚报假平安的先知作出最彻底的揭露和审判。于是乎，神就用他的烈怒施行暴雨、狂风、大冰雹，使到墙倒塌，夷为平地。简单一点讲，上帝其实对于每一个就使是忠信他的人所作的事，都作出很多的经常由上帝而来的一些的测试。你没有听错啊，就算一个几忠信主的人去侍奉主的时候，上帝仍然会降下一些只有上帝才做到的难题难关摆在他的里面，试验一下他所作的事究竟是不是出于他对上帝的完全忠诚啊。所以怎样呢？从这段圣经的里面就话俾我哋知道，上帝佢作出呢连串嘅主动行动，一时啫，点试啊？连环咁试，唔停咁试，撞着那房子添，冲着你而来噶噃。所以有啲信徒咧，我好中意引用呢句说话，叫 always naive。信徒有时真的很 naive 的，真的很幼稚啊！怎么幼稚啊？以为那些事有难题啦，有困难，那些呢就一定不是上帝的工作的啦。上帝的工作，上帝主动会摆啲困难下去添的。但是怎样啊？结果它是出人意表。我们一起读个结果啊。房子总不倒塌，
因為根基立在磐石上。弟兄姊妹，上帝對於他的子民，縱使他忠信於主，縱使他做足上帝的心思意念要求要做的事情，上帝都要測驗一下的。在這樣測驗的時候，上帝就發覺，哦，他做的事不會倒的，不會倒的。從剛才以西結書那個陳述的裏面，有一個字眼經常會出現的，是叫做未泡透的灰。在英文的聖經 New English Translation 就是叫做 You coated with whitewash。 大家知不知道什麼叫 whitewash？ 未泡透的灰我就知道了，因為我家裡以前很年輕的時候，我家裡住舊唐樓，鹹水樓來的。鹹水樓呢有個特色的，年年要掃灰水。掃灰水是什麼啊，牧師？我只識油乳膠漆嘅啫喎，係咪？係啊，你識乳膠漆，但你唔知咩叫灰水咧？我唔怪你，因為你喺度長大，或者生活得耐啦，忘記咗，或者你一路屋企好好。灰水係乜嘢嘢咧？當嗰埲牆如果佢係鹹水而起嘅時候咧，它就很容易被潮濕，跟住就會剝落嘅。剝落的程度呢，就好像一個洋葱啊，乾了水，它自己一塊塊咁甩出嚟嘅，好恐怖嘅。我試過有一次咧，夜晚瞓瞓下覺啊，突然間砰砰一聲冧咗一嚿，差不多成三尺乘四尺的大石屎冧落喺我個床頭。因為它受不到力的，用鹹水起樓。於是乎怎樣？為了防止它會濕水呢，就用一些叫灰水。灰水就是一白灰，撈水而已，不要泡得它太久，泡到它硬了，硬了就游不上去了。跟住點啊？趁它還是水滴滴，就搭上半牆。搭上半牆，好靚。我都游過很多次，由細到大游。所以你話阿牧師點解你乜嘢都中意整嘅屋企？係啊，因為由細到大就整嘢屋企。遊灰水點樣？遊完之後咧，灰水咧年年要遊嘅喎。你話點解要年年遊？因為佢個原本嘅目的就係同埲牆同空氣之間做一層阻隔，希望啲水唔直接入到埲牆甩落嚟啊嘛。於是乎每一年就甩浸灰水，就唔甩埲牆啊，明唔明啊？於是乎每一年當那些灰水開始你見到撲起的時候呢，時間又到了，阿媽就會跟你說，阿權啊，我買了一包灰水的灰了，你又來搞搞它啦。我媽很簡單的，就去買杯，都不是她買，她叫人買的，送到來油啦，這樣那我就會油的啦，找個桶，找個麥倒些灰水，找些水油搭上去啦。首先是不是就這樣灰水搭灰水啊？唔得噶，一定要揾嘢鏟曬啲舊灰水，然後咧，首先將嗰啲全部鹽粒啊乜嘢鏟走曬佢，掃走曬，掃傾曬佢，然後再由呢啲灰水，又等下年啦。如此類推。點解要特別講呢樣嘢咧？因為一陣我哋會講嘅灰水有個特色嘅，好白淨，好靚。遊完之後，個個都認為哇，好漂亮啊！但是究竟底裏那埲牆是不是真的好呢？是不是穩固呢？那就見仁見智了。為什麼我要談論到這點？因為耶穌其實在這裡就要叫我們看清楚那個人的底韻是什麼。他是不是神的子民？是不是只看他表面啊？由灰水啊就當然漂亮啦，表面好靚，但埲牆原來唔結得實嘅，會冧嘅，會泡嘅，會甩出嚟嘅。你由幾靚嘅灰水都好，裏面都係爛嘅。
所以耶穌馬上講另一半嘅比喻俾我哋聽啦。呢個比喻就係咩咧？就係講到嗰啲聽了主話嘅人，又唔去行主道嘅人，呢啲就係並非神國的子民啦。咁呢個就從第二十六節至到第二十七節所陳述嘅啦。咁我又讀一次俾大家聽啦，好唔好啊？佢話：凡聽見我這話不去行的，好比一個無知的人，把房子蓋在沙土上，雨淋水沖風吹撞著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並且倒塌得很大。呢度講到同上文好類似嘅陳述，不過個不同情況就係呢啲人係聽咗主嘅話唔去行。咁頭先我哋講咗啦，呢種嘅人即係話同上主嘅關係根本係好疏離嘅，甚至可能係否定主嘅人。呢種人耶穌就俾咗個描述佢，呢種人係叫做無知的人。無都有口無知的人呢個講法咧，其實即係我哋和合本嘅翻譯上邊個作者咧，就個翻譯譯者咧，就將佢用咗唔同嘅字眼去陳述嘅啫。其實同樣呢個字眼就係講到愚拙的人啊。原文呢個字眼愚拙咧，就叫做 moros。好熟喎、啊、呢、这個字眼 ，moros， 英文叫 fool。原來呢個字眼喺邊度出現過？記唔記得？你哋聽咗咁耐，登山部分應該實會記得咯。喺馬太福音第五章廿二節，曾經喺嗰度指到有啲野人向住佢嘅弟兄指責，佢嘅弟兄係。Moros， 我哋和合本圣经将佢翻译为咩啊？摩利，睇下嗱，五章第二十二节，好嘛？五章第二十二节，你同告你的对头还在路上，就赶紧与他和释，恐怕他把你送到审判官。審判官交付衙役，你就下在監裏。而呢個就係講到喺前文講第二十二節，凡罵弟兄是摩利的，難免地獄的火。同一個字，同一個字啊！記唔記得同一個字？當時我點解釋呢個字眼啊？即係話你話你個弟兄係低能啊！俗語廣東話就叫做話佢係死蠢啦！你話你個弟兄係低能、死蠢、豬丙，即係類似呢啲咁嘅侮辱性嘅説話，其實即係話你站咗喺一個審判嘅角色嘅上邊，要嘗試藉著踐踏其他嘅人嚟到顯示自己係幾高貴、幾咁高尚、高人一等嘅性格。廣東話就有句俗語叫做揾人戰屍底，就係呢種情況啦。弟兄姊妹，可能你未必揾人戰屍底嘅，不過呢種嘅性情會唔會喺你裏邊睇唔起人嘅？個個人都衰嘅，個個人都一定唔及你嘅，唔係噶。呢個世界有好多人啊，係好過我、叻過我嘅。你有冇留意到呢樣嘢啊？如果一個信徒成日覺得自己是高人一等的，覺得因為我們信了耶穌，所以上帝一定要拯救我，對不住啊，你以為這樣你就比世人其他那些未信主的人一定高人一等，可能你現在更低等過他啊，因為你的信是假冒偽善。這個字眼其實反映一個信徒他內在那個屬靈質素。耶穌在這裡就要提醒聽他講道的人，我们必须要很认真处理这个问题，不要盲中中地就以为所有的人他自己表现得很漂亮的，好像前文以西结书所说他游灰水的游得很漂亮的，那么长他一定是很坚固。 No， 如果你是这样想的，其实你的属灵的生命
其實仍然係好膚淺啊。而去到在馬太福音第23章17節裏面也同樣用到這個字眼愚拙或者無知來形容一些假冒偽善的文士和法利賽人，他們怎樣以無知瞎眼的人的情況之下說要帶領人去到上帝的面前。而耶穌基督在那段經文的23章第十五節嘅裏邊，好清楚講俾呢班咁嘅人知道，你這假冒偽善嘅文士和法利賽人有禍了，因為你們走遍洋海陸地，勾引人一個人入教，既入了教，卻使他作地獄之子，俾你們還加倍。即係話呢種嘅情況係不斷地 multiply，不斷繁衍出來，由一個變成很多個，由很多個變成非常之多，這類這樣的假冒偽善的人。弟兄姊妹，我們有沒有帶著屬靈的眼去看清楚在這些情況是不斷發生在我們裡面呢？而最精彩的又莫過於是馬太福音第25章十個童女比喻的裏面，同樣在第二節、第三節、第八節的裏面，當談論到這些五個愚拙的童女的時候，其實都告訴我們知道他們根本對上主沒有忠心。馬太以完全相同的句式展示出無知愚拙的人的表現，他們的選擇是什麼？如果起屋，他們會起在沙土上面。你說為什麼他起在沙土？這是他的選擇，因為 他就是想快點起得好好看好漂亮，但是當上帝的工作一來到的時候，同樣的行動，上帝是雨淋、水沖、風吹，撞著那房子的時候，那間房主就馬上倒塌。不過請留意最後尾嗰句，並且倒塌得很大，特唔特別啊？上面講到嗰個聰明嘅人建嘅房子唔倒塌，因為佢建基在磐石上，但係嚟到描述呢個愚蠢嘅無知的人所起的房子倒塌了之後是怎樣？沒有給解釋，不過給了一個現象給你看。那個現象是什麼？倒塌得很大。在原文聖經裡面就很精彩這句說話。其實呢 我很喜歡讀聖經，為什麼呢？因為好像看譯本看不到的東西，在原文聖經裡面你看到，我靈修都睇原文聖經嘅嚇。點解咧？咩叫做倒塌得很大咧？我哋睇英文聖經咧 ，NRSV 嘅譯本叫做 Great what is for。OK， New English Translation 就話 It was utterly destroyed。其實那個翻譯的意思是說他們起得很漂亮，不冧得都很厲害。你喜歡看煙花來緊啊，是吧？7月1號周道有煙花，是吧？其實煙花是一種什麼的觀賞來的？是一種破壞的觀賞來的，燒東西嘛，燒的嘛，是破壞來的嘛，炸藥來的嘛，很燦爛啊，冧得都冧得好燦爛，即係話咩咧？呢啲嘅人，佢哋所作嘅事，越作得精彩，越作得好似好宏偉，好似前文所講，佢哋按照奉主耶穌嘅名，又醫病，又趕鬼，又可以行好多神蹟，勁啦啩？
那些屬主的人有沒有這樣做啊？屬主的人不需要將這些東西賣弄在上帝面前，做了就算了，做了不會拿出來去跟上帝去，上帝我跟你計算條數了，斤斤計較，不會的，屬神的子民不會斤斤計較的。因為屬神的子民知道所有東西都從上帝而來，有都是上帝給的，沒有也都是上帝容許的。但不上屬於上帝的人是怎樣的？跟上帝逐樣計，計的時候就說我做得多好，我做得多好，做得多好，上帝說那就我就看看你有多好咯，你這麼好啊，倒的時候我都看你個個都知道啊。你知不知道在美國有一間教會，那間教會叫做 Crystal Cathedral， 它是教會號稱為北美洲最大的教會，全間教會全完全用透明玻璃去建造的。如果大家有機會的去到美國加利福尼亞州在 Long Beach 的附近，你就會去到的。我原本想去的，不過次次都因為即係 去到呢個嘅 Los Angeles 咧，都係塞車嘅。嚇 ，Los Angeles 最出名就係塞車。嚇，你中意玩塞車，咁除咗 Don Valley Parkway， 你就應該去下 LA 啦。嚇，咁冇機會去，我都係睇相。當年佢係全北美最多人最向往嘅教會，個個都想追隨佢，起一間一模一樣、越大越好嘅教會。你睇下喺呢個北美洲嘅裏邊有幾多？的教会的教牧多希望起间这样的教会，在香港在世界各地有多少的教牧很希望起间这样的教会，起了之后怎样？很兴旺，很多人去啊，真的很多人去啊，结局怎样？破产收场。那种羞辱，那种对上帝那种的 污名、啊、所做出来的影响仲大过佢先前所做嘅一切几宏伟嘅观念。你做得宏伟，你就系好啊！上帝就特别欣赏你。No， 倒塌得很大啊！弟兄姊妹，点样辨识到一个人系真系属神嘅子民呢？你其实睇下佢嗰个。选择他所建造的出来的事情，经得起上帝他那个的测验，最后的结果，那个在磐石的房子会不会有破损呢？圣经没有陈述，但至少他经得起最后尾倒塌的命运。但是那个不属主的人所预绝的人，他所做出来的结果，那种羞辱的程度可以说得非常之明显，是人都会知道。整段的登山部分就结束在这个比喻的里面，因为登山部分的最重要的主旨就是从一个人他的行事为人，就可以知道他其实是不是在听从主的吩咐而去做事。他会不会听到主的说话之后也都会按照主的说话而去行呢？还是他在当中要加盐加醋，加上很多自己另外一些的条件，要达至这个这样的现象，满足自己那个的欲望呢？这个就是马太福音里面所记载的登山部分的重要目的。如果我们不是神的子民的时候，很容易暴露出来的。你以为做得很灿烂，上帝说我一动手，你的羞辱就会出现。所以当我们去读完这个的登山部分，听完了这么多的信息的时候，其实耶稣很希望我们去反省一件事，在你未侍奉的时候，
在你还未出到去所谓话要去参与报道的工作的时候，请你先搞清楚你是不是神的子民先。好好地检查一下你今天的灵性，准确地去重新返返去那位赐人生命的主，求圣灵在你的当中作你人生的诱导。不然的话，你在今天活着的顶多只是一个 A4 的基督徒。上帝会差耶稣再回来，回来的时候全部暴露出来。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一起同心低头祷告。赐给天父，多谢你给到我们在这段圣经里面的学习，特别你在这个登山宝训的当中所要向我们所说的说话，好多时候我们将它扭曲，甚至将它变成一连串的道德教训，甚至造就了很多虚伪或者是似是而非的神学。因主啊，在这么多年的里面，教会究竟带领几多的信徒已经走错这条路了，让我们重新翻回去登山宝训里面的主旨，作一个清楚的辨识，最少明白自己是不是一个属神的子民，怎样真真正正去认罪悔改，重归于主你。跟着我们也要有智慧，藉着圣灵的引导，让我们晓得辨识真假的信徒。求主你的带领，因为凭我们自己的智慧真的很容易被很多的烟幕而遮掩了，我们看得不清楚。求赐智慧的上主你的圣灵给我们有这方面的智慧。我们的同心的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以求，阿们。